这么简单的爬音阶练习，我教你多少遍了，就学不会啊？哎呀，你别生气嘛，我会好好学的。我跟你说，难怪陆琪说你笨。走了走了。哎，师傅，你别走啊，师傅。谁是你师傅？我又不是开出租的。啊？他怎么知道我笨？你不笨啊。嗯？吉他了呢？啊！大家同步这么久，头一回见你摸我吉他，怎么了？是不是因为下午局，所以才想学吉他，对不对？拉倒吧，我就是突然感兴趣了，教教我呗。教一个笨蛋我还教不会呢。那你再说。哎哎哎！你干啥？吉他可不能这么放，哥，后跪。其实吧，我就是觉得你弹琴特别的帅，真的，所以我也想学，想帅一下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而且你不知道吗，弹琴男生最招女孩喜欢，你就是个典型啊，兄弟。哎，低调。你像你现在交了桃桃这么漂亮一个女朋友，那我呢？我还是个单身汉。哎呀，哎，我说兄弟，我今天才知道，原来你这么一直崇拜我，这么羡慕我。你也不用自卑，你挺优秀的。我也羡慕你。哎，行行，不用安慰我，我都懂。你懂啥呀？你不就吉他吗？我教你。回头你学好了来我们乐队，我是队长，我说了算的。那倒不用，你呢，你就教会我一首歌就行了，弹会一首就行。嗨，那你早说呀。啥歌？就今天下午你教那个笨蛋学的什么你就教我什么呗。还不是因为小菊吗？你看，这手放这儿，这手放这儿，然后这边扫四下，扫完四下之后直接往下滑，滑一篇，这样，对喽，就完了吗？危险，得有范儿，范儿得甩起来啊！还是因为小菊，你看你这不挺容易的吗？教那笨蛋教不会，这玩意儿还得分人，帅得很，兄弟，真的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太难了吧，我都练不会，夏雨怎么可能练得会啊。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。陆老帅哥，搞艺术呢？打扰了啊！啊，我把门给你关上，你继续。